一台家用思域改到最后能改成什么样，一台思域的完全体是什么样。我们今天来到了宁波国际赛车场通风本田车队。因为现在车手都准备发车，我们大概的看一下啊，这个外观基本就是一台思域能改出来的最夸张的外观了。这个前铲你感觉有多大？这前铲这儿能放一个手机，还有这个拉出来的巨大宽体，用这个粗犷的铆钉然后铆在上面，这就是赛车最本来的样子。然后呢，轮毂跟刹车包括轮胎都有一个更换。轮胎这儿呢是一条热熔胎，它用的应该是一个最硬最硬一个材料，因为这台车是跑耐力赛的，所以轮胎一定要扛得住啊。这条轮胎应该造价是非常的高的，真的，通风本田真的是一个实力雄厚的大车队。然后我们往后看到尾翼部分啊，这个尾翼呢本身我们都知道尾翼是给它增加一个下压力的，但是如果你把尾翼偏着一点装的话，可能就会带来一个为一个前驱车的屁股提升一点举升力的这么一个作用，这个应该就是这样装的。然后我们开一下后备箱啊，后备箱部分大掀背，这是两厢思域，这我们都认识，但这个你知道是什么吗？这是一个冰箱，这个耐力赛的车手时间长啊，车里没有空调热呀，所以呢他就要喝冷饮，但这不是放冷饮的，这个呢是一个里面都是水，然后放一个大冰块，通过这根管子蹦上去，车手会穿一个冰衣把这个里面的冰水蹦到这个冰衣里面，然后给车手降温。耐力赛真的要保证车手的舒适，因为只有舒适才能跑出好的成绩。本田思域你要想给它加油呢，你在这儿你肯定就加不进去了，就漏地上了，加油口现在被放到了在这儿，一个赛车的设计，还是你的那台发动机，但这台车呢就是现在这个状态下已经做到了300匹，然后这个部分其实是限制它的进气量的。如果你把这一部分，他们管这个叫带套，如果你把这个套给它完全解开，这车能达到400多匹还要往上，这已经是前驱车能承受的最大的马力。这跟刚才那辆不一样，因为这是一台耐力赛车，所以呢它要经过好几个小时的这种连续的跑，所以在散热上，包括你看内饰拆都没有那么干净，我甚至在那儿能看到一块桃木的板。东本车队的车手现在正在为发车做最后的准备了。这次 CEC 的比赛呢，东本是唯一一家厂商车队，可以说他们有大量的资金，有最快的车手，有充足的改装件，所以说雄厚的实力一定有一个非常不错的成绩，我们拭目以待。第一名思域，第二名思域，第三名思域，四五六名其他车队的思域。这一圈这三台思域算是走到一起了，制霸整个赛道了算。昨天还有个领克在，能够跟他斗上一斗。现在本田车队分别占了第一和第四，后面追的也是挺狠的。本田飞度，本田思域，本田的魔力就在于它能把所有的比赛都给你变成本田杯。不有那么一句话叫人生什么绕不过一辆三系，那一个赛手的人生一定绕不过一辆本田。